亲爱的普仙乡亲们，可爱的小朋友们，女士们、先生们，亲爱的普仙乡亲们，可爱的小朋友们，女士们、先生们，大家晚上好。Good eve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今天是我们普仙同乡会成立十周年，以及我们迎接新春的大喜日子。Today marks the 10th anniversary celebration of Putian Shenyou Association of Canada and Chinese New Year Gala. 十年的艰苦历程，十年的同舟共济，成就了今夜的欢聚。十年春秋的交替，十年辛勤的汗水，浇灌出丰盛的果实。在这喜庆的日子里，我们满怀感恩的心情，欢聚一堂。在这祥和的日子里，我们满怀收获的喜悦，共庆辉煌。这一刻，让我们捧起累累硕果，充满满怀憧憬，共同拉开庆周年迎新春的序幕。其宗旨是凝聚乡情，资源共享，团结互助，共谋发展。普仙同乡会的使命和职能是热心为会员服务，使他成为会员们在加拿大安居乐业与发展事业的家园，为旅家的普仙级乡亲服务，为有困难的普仙级侨胞提供必要帮助，组织和开展有意义的公益慈善活动，加强同加中两国政府之间的交流、沟通与协作，提高旅加普仙人在两地的影响力，同加拿大各社团及一些国家普仙团体之间的交流。普仙同乡会通过举办本次庆典，围绕加拿大普仙同乡会成立十周年的心理路程，一起共同分享十年中的点点滴滴，一同交流信息，探讨近期规划，并发展望美好的未来。Putian Shenyou Association of Canada was established in 2006. The mission of this association is to help the members in their everyday well-being and business development in Canada. It's to provide necessary assistance to who may have any hardship, to develop meaningful charity activities, to promote the business communications and cooperation between the Chinese and the Canadian government, and enhance the influence of Canadian Putianese in both Canada and China.
to strengthen the communication with other organizations in Canada as well as other Bhutanese associations around the world. 好，我们今天到场的话可以说是嘉宾云集，灌溉云集，不仅有Good evening. Tonight, this house is full of dear guests and filled with gaiety. On behalf of Putian Shenyu Association of Canada, I would like to extend my very warm welcome to everyone. Thank you for celebrating with us the 10th.Anniversary of our association. I'm glad to introduce my hometown, Putian. Putian is located in the center of Fujian Province with a 3.29 million population. Known as a historical town of Taylor and culture, Putian is famousfor its countless celebrities. In the past 1,200 years, 16 prime ministers, 70 ministers of China will come from my hometown, Putian. I'm proud of my hometown, of Putianism.Putin's excellence also can be found in the field of business development. Nowadays, there were 1 million Putin businessmen in China. Although Putin population only occupies 0.2% of the total population in China.But Putian businessmen have over 80% market share on timber market in China. Over 50% market share on gold and jewelry market in China. Over 50% market share on private gas station market. Over 50% market share on oil painting market, and over 80% market share on private hospital market. Putian is a businessman, always create history. I'm proud of them. I even prouder being one of them. This has been the significance of our association.
天新月首席医学 was established on 呼吸的休息。We are a 首席医学 with a long-term plan and clear to treat. As a president, I have proposed one mission, four mission for our 首席医学。We are a 首席医学 呼吸那些The President from Member Deputy. I'm proud to share with you is that I was elected as a President with 80% vote 3 years ago. Dear friend, dear fellowmen, in closing, I wish you and your family health.Happy and success in the year 2017. Thank you. Respected 联邦国会议员马万里先生，尊敬的中华人民共和国驻多伦多主领馆副总领事徐伟先生，尊敬的福建省侨联副主席谢小健先生，各位官员，各位侨领，各位新闻界的朋友们，各位乡亲，女士们，先生们，大家晚上好。借此机会，刚才我英文也讲了，我中文还是再讲一遍吧。介绍我的家乡莆田，莆田地处福建沿海中部，这个人口329万。莆田历史上著有文献名邦之称，自唐代以来的1200年间，莆田人才辈出，举进士者达2400多名，其中状元22名，宰相16名，尚书70名。现代莆田是人才济济，人才辈出，有7000位教授及以上高级职称人才遍布全国。在这里啊，我还是先隆重介绍一下我们莆田的商人。莆田的人口只占全国的0.2%，但是我们莆商在很多领域都创造出杰出的业绩，原因是为什么呢？原因有2点。第一，我们莆商在战略上善于无中生有，战术上脚踏实地。什么叫无中生有？第一个是叫无木生产，莆田不产木材，但是莆商垄断全国80%的原木木材市场和50%的土木家具市场。无金生产，莆田不产黄金，但莆商垄断全国50%的黄金珠宝市场。无油生产，莆田不产石油，但我们莆商占据全国50%的民营加油站市场。无医生产，莆田没有大量的医生，但莆商占据全国80%的民营医院市场。所以这就是我们莆商，我为他们感到自豪。我也想借此机会介绍我们同心会。同心会成立，莆县同心成立2006年，目前有400多位华裔会员在大多伦多地区。我们是少数社团拥有清晰战略规划的同心会之一。我提出了，作为会长，我提出了一个愿景，是个使命的同心会规划。我们是少数同心会有会员这些同学会长的同心会。3年前，我以80%的得票率当选会长。各位乡亲，各位朋友们，借此机会，
我提议大家以热烈的掌声，先为此次盛典辛勤付出的义工们表示由衷的感谢。最后，我还是用莆田话向大家祝贺万好。这大家身体健康，家人幸福，万事如意，谢谢，谢谢 ，Thank you。一种爱拼才会赢的精神，在全世界各地都创出了一番佳绩。应该说，福建人在我们全世界海外，包括我们祖国内地，都取得了令人瞩目的成就。我们希望以你们为代表，带动我们所有的社区啊，不仅服务于社区，而且为我们中加友好，为两国人民的福祉多做贡献。我想前两天我们刚得到一个消息，就是应该是莆田人的女婿吧，就是 John McCollum 麦嘉莲部长，前几天刚刚被任命为新任驻中国大使。我想这个任命非常有意义，因为他是大家都知道做过几次部长，他非常有经验，对华非常友好，他的出任应该会给现在正在火热中的中加关系带来很大的机遇，给中加给两国人民带来实实在在的福祉。我们总领馆愿意和所有的社团、所有的同胞共同努力，为中加友好做出我们应有的努力。我想呢，所有的社区领袖应该抓住机遇，中加两国现在应该是说一个黄金的发展机遇。自从九月份，中国总理李克强和特鲁多总理访华之后，两国应该进入了一个新的蜜月期，我们叫做中加关系迎来了一个新的黄金十年。当然了，我们希望这个黄金十年还要更长，因为我们叫做一个黄金时代，不光是十年，我们希望是15年、20年甚至更长，因为我们相信一个良好的中加关系必然会为两国人民带来实实在在的利益，有助于两国人民长期友好。我相信有我们大家的共同努力，这个目标一定实现。再过几天就是我们新春的佳节，我想利用这个机会祝愿我们所有的嘉宾朋友新春快乐，阖家幸福，万事如意，谢谢大家。We understand that building communities is more than just building homes. It is about supporting the community and its people. We are proud to be this year's title sponsor and support this organization that contributes to the business development of Chinese initiatives in Canada and provides supports and opportunities to its members. We are committed to supporting the vibrant and thriving Chinese Canadian community in Markham. With that said,It is our pleasure to work with the Chinese community, and we look forward to developing strong and meaningful relationships. I hope you all have a wonderful night and happy Chinese New Year. Thank you.介绍
介绍了莆田，也介绍了同乡会。罗建成会长呢是我的老朋友，我们认识已经将近20年了。我也是看着他从厦门特区到上海，再来到多伦多，事业呢一步一步的越来越成功。他刚才讲了，莆田人呢是非常聪明。我记得在中国啊，曾经有把莆田人称为中国的犹太人，也就是说中非常的聪明，非常的勤劳勇敢，而且具有不见人敢拼会赢的这种精神，所以才会出现刚才他介绍的无木生财、无油生财啊、无衣生财等等这样的一些现象。所以我觉得周建成会长呢是一位有胸怀远大理想、富有战略眼光、勇于开拓创新、勇于拼搏的一位领军式的人物。所以作为莆田同乡会能有这么一位会长，应该感到自豪和骄傲。那么这10年呢，应该就像刚才这个荧幕上介绍的，莆田同乡会走过这10年呢，在历任的会长，特别是在周建成会长的领导下，团结在加拿大的5000级的乡亲同舟共济，互相帮助，在为中加友谊，在为中加的经济往来，以及在为中国的经济建设等等各方面都做出了有益的工作，可圈可点。这和刚才介绍的周建成会长的领导是分不开的。我也相信在未来的日子里，在周建成会长的带领下，莆田同乡会一定能够百尺竿头更进一步，会务蒸蒸日上，事业欣欣向荣，取得更大的成绩。大家知道这些年中国的发展日新月异，那么作为你们的家乡福建的发展也是突飞猛进，而且从现在来看是迎来了一个难得的发展机遇啊，是机遇多多。我跟大家报告一个最新的消息，就是1月6号开始，福州市的地铁已经正式开通了啊，将在1月20号正式开通，1月6号的是试营运，所以现在到福州呢也有地铁了，厦门的地铁也正在建设当中，而且明年啊，等于是今年了，2017年金砖五国的会议将在厦门举行，这对福建的发展、对厦门的发展又是一个很大的推动，就整个福建呢现在是迎来了一个非常好的发展机遇。所以我也很希望我们的侨商们，包括我们的浦商们，也抓住这个难得的发展机遇，也可以回去啊投资兴业，当然也可以，也欢迎你们常回家看看，回去走亲访友啊，寻根业主。作为我们侨联来说，是为广大的侨胞服务的人民团体，我们也很愿意为我们广大的侨胞提供各方面的帮助。虽然我们不是政府部门，是人民团体，但是呢，我们尽我们的力量来为侨胞提供更优质的服务，这也是我们侨联的宗旨，叫做以人为本，为侨服务。再过12天，就是我们中国的传统佳节春节，在这里呢，我提前给大家拜个早年，祝愿大家在即将到来的鸡年大吉大利，
身体健康，家庭幸福，事业兴旺，万事如意。谢谢。